你知道猫咪和宝宝之间的相处有多有趣吗？猫咪是出了名的上尊了，下一下，中间年龄随便打，看他们玩闹的场景实在是太有趣了。宝宝居然敢嘲笑猫咪，猫咪直接就一巴掌呼上去，但也是注意了力度的，只是吓了宝宝一跳，并没有造成什么伤害。猫咪甚至还能帮主人看孩子，看猫咪坐在高处，尾巴对着宝宝摇啊摇，就轻松吸引了宝宝的注意，哪怕抓不到，也开心的不行。面对人类幼崽的时候，即使宝宝是在打它也只是无奈的看宝宝一眼，不会做出任何过激举动。就算是在被弄烦了，也只是无奈的离开原地。但要是遇到大人，那就不一样了。男子只是说了宝宝几句，猫咪瞬间就不满了，上去就给了男子一巴掌。宝宝又没做什么坏事，这么说他做什么？宝宝不停的挑衅猫咪，猫咪本来不想搭理他的，但宝宝实在是太烦了。于是猫咪在看到周围没人后，直接用上了喵喵拳，想要给宝宝一个教训。不过仔细看就能发现，猫咪没有打在宝宝身上，这只猫咪也太温柔了吧。